大家好，欢迎来到听书学识。在这个物欲横流的世界里，我们常常被无尽的物品所困扰，我们似乎越来越难以摆脱物质的束缚。然而，近年来，一种名为断舍离的生活方式逐渐兴起，它给了我们一线希望，让我们重新审视自己的生活，重新定义幸福的含义。这次我要为大家介绍的一本书名叫做《从断舍离到极简主义》。本书将为我们解释为什么我们不再需要更多的物品。近几年，极简主义者正变得越来越流行。大家是否对将物品减少到所需最低限度的生活方式感兴趣呢？我希望大家了解减少物品的益处，然后去发现更重要的事情。这本书不是常见的断舍离故事，而是探讨了真正的幸福是什么。无论谁阅读，都会深深触动人心。这本书的作者并不是一直过着极简生活的人，在成为极简主义者之前，他很难舍弃物品，家里总是塞满了东西。但实际上，当他开始过极简生活时，他发现好处不仅仅是房间变得整洁清爽，以及打扫更加容易，还有更多的收获。他说：“我丢弃了很多东西，现在每天都能感受到幸福。作为极简主义者，我不知怎么地比以前更加幸福了。”这位作者曾经珍惜并保存了许多有意义的物品，但最终还是选择了舍弃。那么，为什么幸福感会增加呢？我会详细解释这个答案，所以请务必看到最后。今天的节目内容如下：首先，我想解释一下为什么越来越多的人选择成为极简主义者。你是否曾经彻底清理过房间，大量丢弃不需要的物品后感到神清气爽？又或者在搬家时将所有物品装进箱子时，感叹自己居然有这么多东西？极简主义者每天都能感受到这种清爽感，因为他们的生活中没有多余的物品。即使你现在被物品包围，也能够想象到这种感受。请想象一下我接下来要谈论的内容，比如你准备出去旅行，你可能会在匆忙中进行最后一刻的打包，直到出发前仍然感到有些东西被遗忘。但是时间已经到了，你开始翻找行李箱，那时你会感受到一种释放感，因为只要有一个行李箱，你就能生活一段时间。抵达酒店后躺下时的舒适感，还有酒店的房间干净整洁，物品也很少，没有那些经常让我们困扰的多余之物。轻装出门去散步，无论去哪里都能自由行走，因为既没有特定的时间，也没有必须要做的事情。你觉得如何？或许你之前从未成为过极简主义者，从未体验过家里整洁清爽的感觉，但实际上，每个人都有可能经历过极简主义的境地，就像这个例子一样。而相反的情况也是如此。请你再次想象一下，当你准备搭乘飞机回家时，行李箱里原本应该整整齐齐的物品却散乱不堪，各地带回来的纪念品无法装进行李箱，你只好用2个纸袋拎着，购买的景区门票和收据塞进口袋里，打算回去整理。重要的飞机票竟然不知道放在哪里了，你开始感到恼火，身后排队的人们也开始不耐烦了。你觉得如何？拥有过多的物品会让我们陷入困扰。虽然购买的纪念品和景区门票原本是为了不忘记某些重要日子，但它们反而成了负担。我们无法集中精力于重要事情，花费了大量的时间和精力来获取和管理物品，而这种努力却被这些原本应该是工具的物品所束缚。相较于被物品围绕的虚假满足感，更希望你选择大胆地抛弃它们，体会这种从心里涌现出的轻松感。过多的物品会剥夺我们内心深处的自由和清静。通过丢弃物品，我们可以更清晰地认识到更重要的事物。放弃多余的物品实际上是接近真正重要的东西的手段。也许大家慢慢开始意识到，拥有过多物品并不是件好事。或许也有人觉得，过上那样的生活对自己来说是不可能的。现在的作者曾经也经历过那样的时代。他描述了当时的生活场景：下班回家后，匆匆脱下衣物，然后在杂乱的浴室洗澡，一边看电视节目，
一边饮酒，最后带着醉意入眠。他只是想要尽快忘记那个可怜的自己。早晨醒来时，头脑浑浊，身体疲惫，看着凸起的腹部脂肪，放下未洗的碗筷，匆匆离开家门，埋头于琐碎的工作中。真正重要的事情被无视。作者不是等到完成当天的工作才回家，而是等到时间一到就匆匆离开。作者接着说，我曾经为这种生活方式找了各种借口。早上起不来是因为晚上工作太晚，睡眠不足是因为体质问题，少得可怜的薪水导致无法搬到更宽敞的房子。如果环境好一些，我也会更加努力，但现在住的房间太小，乱七八糟，因为是租的，即使打扫了也没用。如果能住在宽敞的自己的房间里，我一定会好好整理的。听到这里，或许许多人都会有所共鸣，总是找借口，过着消极、毫无改变的日子，因为害怕丢脸而无法采取行动。然而，当他开始扔掉多余的物品后，他的生活发生了怎样的变化呢？让我们来看看一个极简主义者的一天。下班回家后，在干净整洁的浴室里洗澡，享受着一段令人心旷神怡的时光，穿上心爱的家居服，然后静静地阅读或写作，享受着独处的宁静，喝一杯酒，慢慢地做一些伸展运动，然后进入梦乡。清晨在阳光的照耀下悠然醒来，悠闲地享用早餐，品味着一杯咖啡，用过的餐具立即清洗干净，然后坐下冥想，每天都打扫房间。这些变化真是让人惊喜，就像是焕然一新的自己。作者说，扔掉物品后确实带来了许多的好处。那么，作者为什么想要成为极简主义者呢？每个人成为极简主义者的原因都各不相同。据作者所说，他曾是一个典型的物品收集者，因为他热爱物品，对每一件东西都充满了情感，很难割舍。他的房间里曾经充斥着各种东西，比如工作时收到的备忘录、别人写给他的手写便条等等。只要一想到有人花时间为他做事，他就舍不得扔掉这些东西。除此之外，作者还提到自己曾经对物品非常执着，他总是尽可能地购买高性能的物品，并努力保护它们。然而，这些物品通常都很大很重，随着时间的推移，他不得不花费大量的精力来维护它们。最终，他发现自己无法充分利用这些物品，开始懊恼责备自己，并陷入了自我厌恶的恶性循环。但是，通过丢弃物品，他的生活开始发生变化。他对那些无法扔掉物品的人说，如果你觉得生活充满了不满和不幸，那么试着减少一些物品，一定会有所改变。这并不是因为遗传、环境、个性或过去的创伤，而是因为拥有太多东西确实会对你产生影响。因此，对于那些目前对自己的生活感到不满的人来说，也许尝试丢弃一些东西是一个不错的主意。改变思维，调整生活节奏，甚至改变工作环境等事情并不容易，但丢弃物品可以立即开始。当然，我认为对于那些以前没有这种经历的人，突然成为极简主义者是困难的。当你坚持花时间去清理物品时，你会逐渐发现，这里和以前不太一样了，有些地方变了。我相信，这样的时刻一定会降临到你身上，同时身心都感觉到无比的放松。随着极简主义在社会中越来越流行，其中一定有其道理。为什么不亲自尝试并验证一下呢？我也不敢说自己是一个真正的极简主义者，但我已经尝试着大幅减少物品。我发现我的注意力首先得到了提升。杂乱的房间或桌面会削弱你的注意力，这个理论也在心理学实验中得到了证实。一个是在杂乱的房间里工作，另一个是在整洁的房间里工作。结果发现，在杂乱的房间里工作的人比在整洁的房间里工作的人表现出更低的集中力。这是因为大脑的杏仁核会对可能构成障碍的物体产生恐惧和焦虑反应。当我们在客厅的地板上看到随处乱放的杂志或其他的东西时，
本能会让我们产生警惕，并且我们的注意力会被吸引过去。反过来说，一个整理得井井有条的房间会提高我们的注意力。另外，我减少物品后也感受到了一种清爽感。你们有没有在搬进新公寓时看到空荡荡的房间，感受到一种清爽的感觉呢？这种感觉正是减少物品所带来的。另外，提到减少物品，那么具体要减少多少才算是合适呢？即使被告知要追求极简主义，但每个人对最小化的定义都不尽相同。作者提出了以下2点作为极简主义的定义：第一，真正了解自己需要什么的人会为重要的事物而减少持有物品。如果持有物品超过100个，那就不算是极简主义者。只有将持有物品减少到100个以下才算，并不存在固定的规则。作者认为，极简主义者是那些了解自己需要什么，然后减少不必要物品的人。其次，成为极简主义者并非目的，减少物品也不是目的。作者认为，极简主义是为了每个人发现自己认为重要的事物而采取的手段。追求极简主义不仅限于物品，还可以考虑其他方面的极简主义。由于现代生活过于复杂，为了珍惜重要的事物，我们需要减少无关的事物来消耗我们的精力，集中精力关注重要的事物。这在工作和个人生活中都是一个普遍的问题。接下来，让我们关注一下，在当今物质丰富的环境中，为什么还有人选择追求极简主义？有些人可能会担心减少物品会影响生活，但在现代社会，这种担心并不成立。这主要是因为物品的发展，使我们不再完全依赖于拥有物品。我们生活在一个可以通过智能手机实现几乎一切的时代。即使是拥有极少物品的人，智能手机也是最后的留存者之一。这样一来，我能够在不过度依赖其他物品的情况下，完成许多事情。在减少物品的过程中，数字化带来的好处是不可估量的。作者提到，他以前常常会为了拍照而捕捉物品的影像，然后才舍得将它们扔掉。如果没有数码相机，他可能至今仍然会保留这些物品。同样，只要有智能手机或电脑，就能在一台设备上欣赏电影、音乐、书籍和漫画。通过 Gmail 随时随地都能查看邮件，通过 Dropbox 等云存储服务，随时随地都能进行工作。WiFi 和蓝牙技术也让繁琐的电缆成为了过去，甚至能够通过网络进行会议。我以前曾拥有大量的纸质书籍，但总是为它们找不到地方而困扰。大量的书籍必然会占用房间的空间，因此我开始倾向于通过 Kindle 购买电子书籍。这样一来，大量的书籍就可以收纳在 iPad 等设备中，变得更加方便。在减少物品的过程中，数字化带来的好处是不可估量的。据说，我们人类的硬件从5万年前就没有发生过变化。我们的大脑可以比喻成硬盘、内存和处理器，但这一硬件自5万年前的旧石器时代以来几乎没有发生过变化。然而，现在我们却将大量的信息和物品塞进了这个不曾进化的5万年前的硬件中，这就是我们当前面临的现实。有限的硬盘空间充满了无关紧要的信息，宝贵的内存被用来追逐和管理他人的目光，这使得原本重要的事情变得难以分辨。如果人类这个硬件从5万年前就没有改变，那么唯一的选择就是减少不必要的东西，让生活变得更加简单、轻松。这意味着更多的时间用于思考、创造和享受，而不是被物质的束缚所困扰。接下来，让我们解释一下如何通过丢弃物品来成为极简主义者。现在观看这个视频的人中，可能有些人希望成为极简主义者，也有许多人可能不擅长丢弃物品，总是积攒起来，或者是想要整理家中过多物品，使其变得整洁的人。这本书为这些人提供了55种丢弃物品的方法。由于时间关系，本视频无法介绍所有方法，但我将重点介绍认为最重要的6种。第一种丢弃方法，首先是摆脱无法丢弃的心理。其实，
并不存在无法舍弃的性格，只是因为还没有掌握好丢弃的技巧，仅仅是因为没有养成丢弃的习惯。接下来，第二种丢弃方法，丢弃是一种技能。作者已经丢弃了很多东西，但据说从开始减少物品到现在已经过去了5年以上的时间。实际上，无论物品多少，只要给自己1个星期的时间，就能成功的扔掉这些不需要的物品。丢弃并不是一项实际的操作，而是需要花费大量时间来筛选物品，就像说话会让外语水平提高一样。丢弃物品的次数越多，就越能掌握丢弃的技巧，养成丢弃的习惯后，所需的时间也会变得更短。接下来，第3点，其实放下并不意味着失去，而是收获。当我们听到放下这个词时，或许会感觉好像只是失去了些什么，只是一种消极的损失感。但是，放下实际上能带给我们更多，远远超出我们的想象。我们能够得到时间、空间，更轻松的打扫、自由、能量等等。我们要意识到，通过放下，我们能够获得的东西是无限的。接下来，第4点，怀着感恩之心去放下。当我们扔掉物品时，要怀着感恩的心情；在处理物品时，务必怀着一颗感激的心，感谢那些制造物品的人和赠送给我们物品的人。与其满心怀着厌恶的情绪一直保留着，不如怀着感恩之情轻轻放手，这样不是更美好吗？深深的感恩之情会在物品消失后仍然留存于心，这份残留的感激才是最宝贵的。接下来，我们谈谈第5点，真正的浪费。丢弃仍可使用的物品确实有些可惜，毕竟买来却无法使用，然后丢弃，这实在是令人感到遗憾。但真正的浪费是什么呢？那就是因为保留物品而损害了自己的情感，是一种内心抵触的感觉。如果丢弃物品让你觉得浪费，那么你心中的感情才是真正令人遗憾和真正的浪费。虽然收到的礼物可能并不是你心仪的，但因为它是别人送给你的，因此扔掉它会让你感到内疚。即使这些物品还可以继续使用，但你心中却充满了一种浪费的罪恶感。这种情绪伴随着我们，从今天开始，一直延续到未来，一直在损害着我们的心情。这难道不是真正的浪费吗？大家不觉得这才是真正的遗憾吗？第6点，丢掉却不忘记。在本书中，作者分享了自己丢弃却不忘记的经历。他曾经扫描了所有收到的信件，并且丢弃了食物，但其中有一样东西是他无法忘记的，那就是在离开家乡，独自在东京生活时，母亲给他的换乘指南。那是一份手写的指南，从羽田机场到城市的换乘路线。那张换乘指南被埋在一堆信件中，很久以来一直被忽略。但当到了该丢弃的时候，作者才开始意识到它的重要性。作者说，丢弃并不意味着忘记，这并不是一个好的告别方式。正是因为丢弃，我们才会真正的记住那些无法忘记的东西。让我们来谈谈接下来的3个内容。积极心理学所探索的新型幸福，与我们通常所认知的幸福迥然不同。索尼亚利乌博米尔斯基这位研究者认为，人的幸福有50%源于遗传，10%来自环境，而剩下的40%受到日常行为的影响。这里的环境不仅仅指居住地和家庭，还包括财富、健康、婚姻状况等多种因素。或许我们普遍认为，幸福构成中有90%取决于环境，大约有10%是其他因素。有些人或许会认为，如果今天中了彩票，突然变得富有了，就能变得幸福；又或者生来就富裕、容貌出众的人，只需考虑剩下的10%的环境问题。这种想法听起来是不是太过于简单了呢？根据积极心理学的理论，50%的幸福由遗传决定。这是根据对在不同环境中成长的同卵双胞胎的研究得出的结论。人们发现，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幸福基准，无论发生多么美好或多么糟糕的事情，幸福都会回归到个人的基准上。
幸福的50%是由遗传决定的，这与容貌、智商等无关。例如，有些孩子从小就很喜欢笑，这并不是为了迎合他人，或因为微笑是幸福的必要工具，而是因为他们天生就不会忘记微笑。无论处于什么样的环境，总会有人保持微笑和积极乐观，因为他们从小就是这样，长大后也会继续如此。每当我们遇到那些天生乐观、笑容灿烂的人时，总是让人感到温暖。你一定也曾经遇到过这样的人，他们总是脸上挂着灿烂的笑容，让人不禁想知道，他们究竟是如何保持这样的开心状态的呢？有人说，环境只占幸福的10%，只要我们能确保基本的安全、饮食和睡眠，幸福感就会迅速提升。这是广为人知的事实。这些基本需求的满足确实可以用金钱来实现，但随后，环境对幸福的影响就微乎其微了。虽然收入、工作、住所、婚姻状况、是否有子女等因素被认为会极大地影响幸福，但为什么这些重要的环境因素只占不到10%的影响呢？大多数人都会思考这个问题。无论拥有多少财富，无论生活在南方的豪华别墅还是北方的小小院落，这些都只对幸福产生了不到10%的影响。这是因为人们逐渐适应了一切。你能感受到吗？就算是住在豪宅里一段时间，刚开始的1周也许会觉得新奇，但1年后你会对居住环境感到厌倦。因此，环境只对幸福产生了10%的影响。成功可能看起来是人生的终点，但人们很快就会习以为常，甚至能够克服这种生活的平淡。幸福的研究结果印证了这一点。许多人以为，只要按照成功的生活方式去追求，就能够获得幸福，但实际上并非如此。我再次强调，即使生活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人们还是会适应新的环境。幸福并非永远如此。即使你按照所谓的幸福指南去过生活，也不能保证幸福会永远伴随着你。这样看来，有40%的幸福可以通过我们自己的行为改变。这个数字不是让人充满了希望和信心吗？如果有人告诉你，只有10%的变化是可能的，你可能就会失去前进的动力，感觉还不如待在家里睡觉。或许也有人告诉你，有90%的幸福是注定的，但你也不会太相信，能够通过自己的行动改变40%的幸福。这个数字非常真实，让人感到勇气倍增。关于幸福是什么，作者这样说：幸福并不是一件可以达到的事情。我认为幸福只能在每时每刻中去感受，在那一瞬间、那一刻的感受就是幸福，因为人所能体验到的只有当下的这段时间。如果一个人现在就无法感受到这种本源的幸福，那么明天、后天，甚至1年后，也不会感受到幸福。从现在开始，人们随时都能感受到幸福。其实，幸福本身就是一种自我宣告。无论人们处于多么艰难的境地，只要他们认为自己现在是幸福的，感恩现在的环境，那么他们就是幸福的。这正是行为占据幸福40%的原因。作者成为极简主义者后，才能够感受到幸福，因为作者的行为改变了40%，减少了物品的拥有。而更重要的是，支撑着作者的是减少物品所带来的感恩之情，感恩每一个现在，肯定每一个今天，这才是幸福的秘诀。不论身处何种环境，我们都会逐渐适应其中。幸福并非简单的通过一蹴而就就可以实现的。在关闭这段视频后，不妨从房间里扔掉一件不需要的东西开始，看看结果如何。如果这次的视频能给你带来一些启发，我会非常高兴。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在下次的节目中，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